所以即个音乐吼是一个灵魂对嘛，对对，即戏剧的灵魂啦。嘿，即个音乐，你若是讲将即个戏剧吼搭配有好吼，有合，你自然即个戏的伊会加分啦。对啊对啊。你较早捌做过内台，吼，卖药电台，搁有电视，足侪种的。你有感觉倒位无共款？伫个内台吼，伫个内台我是较细汉的时阵啦。迄个内台吼，伊着做较传统的，唱的曲调无亲像即马安尼遐尔正济。吼，若是讲即个卖药嘛是共款拢唱传统的，唱迄个即马都嘛是还伫咧用新北调啦、五更鼓啦、贝斯口调啦，拢爱唱，拢爱唱。若电台呢，都有搁较无共款，伊会唱一寡流行歌，搁比讲什物一夜份啦，也是讲有下的啦，黄梅调啦。有下伊拢会参落去唱，电视台伊着爱较精致化，也照剧本做，即个歌是拢导演按好好嘛，伊感觉讲即个戏剧伊着是适合唱啥物话，伊着甲你按啥物话，你爱照导演来甲你指定唱，每一个阶段的即个演出的即个时阵拢无共款。我要问你讲恁迄阵迄个艺下真足厉害呢，古装剧啦武剧啦拢足好看的啦你迄个音乐嘛爱有一个迄个音乐的设计迄个音乐的设计是有专门来甲恁设计是无？迄阵阮无，敢若阮老师。阮老师真正足敖的。曲伊景，舞嘛伊编。伊若一个舞剧，一定爱无共款的歌掺落去，三拍拢无共款，安尼倒一个舞剧。安尼较活啦。较活，人听较袂仙啦。有连贯性，安尼才好看。恁有背无？因为阮迄阵嘛是当做的时阵是唱现场的，唱现场的时阵迄个较早的麦较无好，迄个收音会断讯，所以效果就无好嘛。尾也才改先录，同款先录音，才用对嘴。跳，因为阮爱哪跳哪唱，所以迄个效果无介好。叮当麦。对，先录音，你甲鼓跳互出来，跳好，安尼就好啊。安尼配合起来才好看。这景音乐的，这阮老师景。比如讲古装剧，伊嘛是有用一寡较早的迄个民谣因为阮较早有一块我上袂记的有一块迄个，算讲古装的迄个剧情的戏出啦。我大声是爱一个囡仔，要出来找阮某，手红粉领。阮是十岁，无名的拢带你来地，唱迄地。但是阮有编词，我唱国语的，唱国语的。我爱一个囡仔爱摇雨伞，唱古装的。即马出来第二段，才撞着阮某是做插播，看到伊足顺利的，就唱奋力奋甲死，对嘛？就是剧情的嘛。讲我足怨恨你的，你安尼甲我放杀。伊着找流行歌来读即个意思。嘿，有剧情的，安尼。你安尼歌戏也做甲遮久啦迄个歌舞团你嘛做甲遮尔久歌舞剧团啦。歌舞剧团是较早的歌舞团是哒啦啦哒啦啦那种。是嘞嘿，安尼讲毋对。你感觉讲？你迄个歌舞剧团的即个歌较好唱，还是咱的歌戏的歌音乐较好唱？两种的味无共啦。照我唱是较早流行歌我较习惯啦，歌戏较困难。真正歌戏无好，所以这学生要学到上级真正是爱本来爱，哪你讲的爱做50岁至60岁，才有法度体会讲歌戏安怎唱安怎。
做。咱是伫咧唱戏，不是唱歌。像你讲安尼嘛，你唱歌你就是连歌你就甲唱好听，唱好听，啊你跳舞安尼吼，咱即个歌艺歌实在是有影无好。有啊，后口的后唱的，嘿，哦，后唱开要来分啊，对啊，唱来分。你的语气完全无共款嘛。你有教过迄个单三姑娘嘛吼？啊，你来唱一摆啊，迄个单三，较等叫学生来唱，唱好甲你共款。哦，请老师开开。哦，就唱一下笨手的。我是富家师弟单三兄啊，为爱是赌性命，为爱五娘啊，啥物嘛拢毋惊，故意去毋敢来弄破宝镜。甘愿卖身落在命。哦，安尼毋得来 PK 一下，换我。PK 换你。好，换我来唱《野春》。好来。吼，啊，你爱甲我打扮。好来。红这伊这红，三哥啊。阮的心事你可知？哒啷啦哩啦啷，哒啷哒哩啦啷当。你的红包钱，阮无爱，阮是无爱你的钱财。哒啦啷哒啷啦啷当，看若成功。恁伫咧恩恩爱爱三哥啊，野春啊，你是要怎样安排？赞，赞啊！你较赞啊！没啊，你较大，你较赞。啊，我即摆来叫我的学生一人搁4句，一人唱1句。哦，啊，看甲我对无共。好啊，好啊。啊来，为米雪吼头1句，啊思贤第2句吼，元理第3句，敏君第4句吼，一人1句吼来。红这伊这红，我是富家子弟单三兄。为爱是赌性命，为爱五娘啊，啥物嘛拢毋惊。故意倾家来弄破宝镜，甘愿卖身落在命。你有讲哦？哎，无啥讲。味道味素人较少啦。味素人较少啦，迄个塞奶气无够。对，袂歹啦，袂歹。换我的吼。阮即组，换阮即组吼，头一个就是子云啦吼，啊，过来以前，啊，过来就是云晨吼。来，咱开始，毋通输人哦，输人毋输阵，来。输阵就歹看面，你袂接好。好，来，国哒人哒叮当。三哥啊，阮的心事你可知？哒啷啦哩啦啷，哒啷哒哩啦啷当。你的红包钱阮无爱，阮是无爱你的钱财。哒啦啷哒啷啦啷当。盼若成功，恁伫咧恩爱爱三哥啊，野春啊，你是要怎样安排？袂歹啊，袂歹哦。袂歹啦，3个合唱无济尔。